他棒，任他挥。把火烧天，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住不思议。观二爷，是不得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得表无声持忍力。中一通，岁一通，并非言明福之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能杀诸佛体皆同。狮之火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泪。乡下滚火时且微，天龙举听生新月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书广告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。中立风刀常谈谈，假劳不要也闲闲。我师见燃灯火，多贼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初从顿悟了无生，一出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若入兰者，沉吟幽邃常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其安居时调查。觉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精摄虚空。事历尽皆犯罪，招得来生不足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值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叶。必能解此如一珠，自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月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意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结辅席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寻虚，是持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见明，愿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，万象森罗影现中。一颗圆光归内外，或达空，拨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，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解将为止。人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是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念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持一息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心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提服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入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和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霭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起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之马得。莫使说，说使默。大师门开无庸涉，
有人问我解何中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师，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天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朝虚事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际，法东流入池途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或人得道何穷数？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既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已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过除尽光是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戳末法24，众生无果难调制，去圣演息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厌态。闻遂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愿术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瞻禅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左烁飞禽皆远弃。狮子耳蒙随惑，3岁便能大笑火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一不解之息争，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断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容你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真厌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切被如来苦苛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小癌。空前纸上生死劫，直指为业往施工。根净法中须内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还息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缠，并欲医王真得自菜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师之火无未说，身戳蒙洞顽皮达。只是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劫。有2比丘扮银纱，脱离银光真翠洁。维摩大士顿熟疑，由日荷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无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脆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100亿。法中王最高僧，能杀如来同共振。我今截此如一支，尽烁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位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
象驾峥嵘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津，大悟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末了五经为君绝。接下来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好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袍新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秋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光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六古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云灵36眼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弘法显神通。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赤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无方敕令记下身，说服蓝颜归正中。来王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挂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不怕，黄粱邪魔化为尘。修持觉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然无天言太保，阿弥陀佛10颗。1颗、再颗、3颗、4颗、5颗、6颗、7颗、8颗、9颗、10颗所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冯文信。姓氏江美纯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
南海古佛、南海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、月慧菩萨、月慧菩萨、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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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恩大家。那今天或许就导读到此，感恩，谢谢大家的配合，谢谢，感恩。谢谢文心讲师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没错。